井邊的守候，神讓你出手。經文創世記29章1至14。雅各起行，到了東方人之地。他觀看，看哪，田間有一口井，看哪，有3群羊臥在井旁，因為人都取那井裏的水給羊喝。井口上的那塊石頭很大，羊群都在那裏聚集，人就把石頭移開井口，取水給羊喝，然後又把石頭放回井口原處。雅各對他們說：弟兄們，你們從哪裏來？他們說：我們是從哈蘭來的。他對他們說：你們認識拿鶴的孫子拉班嗎？他們說：我們認識。雅各對他們說：他平安嗎？他們說：平安。看哪，他女兒拉結和羊一起來了。雅各說：看哪，日正當中，不是牲畜聚集的時候，你們取水給羊喝，再去牧放吧。他們說：我們不能這樣，必須等所有的羊群聚集，人把石頭移開井口，我們才可以取水給羊喝。雅各正和他們說話的時候，拉結和他父親的羊來了，因為他是牧羊的。雅各看見他舅父拉班的女兒拉結和舅父拉班的羊群，就上前把石頭移開井口，取水給舅父拉班的羊喝。雅各親了拉結，就放聲大哭。雅各告訴拉結，自己是他父親的親戚，是利百加的兒子。拉結就跑去告訴他父親。拉班聽見外甥雅各的消息，就跑去迎接他，抱着他，親他，帶他到自己的家。雅各把這一切的事告訴拉班。拉班對他說：你實在是我的骨肉。雅各就和他同住了1個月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平安。今天我們來到創世記29章，故事的主角是雅各。如果你還記得前面的故事，雅各現在是一個逃亡者，他騙了他的兄弟，離開了父母，正獨自一人走向一個未知的遠方。但在第1節，經文用了一個很特別的詞，雅各起行，到了東方人之地。這個詞在聖經中很少見，它不只是走路，它暗示了一種輕快、振作的狀態。為什麼一個逃亡者會有這麼輕快的腳步？因為他在伯特利遇見了神，雖然前途未卜，但神同在的應許給了他信心。今天我想邀請大家一起看雅各在井邊的這一幕，我們將看到一個帶着神應許的人，如何在被動的環境中展現出主動的力量，挪開那塊擋住水源的巨石。當雅各來到哈蘭的井邊，他看到了一幅很有趣的畫面，有3群羊臥在那裡，還有一群牧羊人，而在井口上蓋着一塊大石頭。根據當時的規矩，這塊石頭太重了，必須等到所有的羊群都聚齊了，大家合力才能把石頭推開。所以那些牧羊人就在那裡等，他們閒聊，消磨時間，被動地遵守着人夠了才能動的習俗。這是不是很像我們生命中的某些時刻？我們看着眼前的困難，那塊巨大的石頭擋住了我們生命的活水，我們告訴自己，條件還不夠，人還不齊，我一個人的力量太少。於是我們選擇了像那些牧羊人一樣，坐在井邊嘆息，等待。但雅各不同，他對這些牧羊人的態度幾乎像是審問。他問：日頭還高，為什麼不給羊飲水，去吃草呢？雅各是一個有目標的人，他看不慣這種無謂的浪費生命。他帶着一種年輕人的活力、自信，甚至有點無禮，不甘只在常規之下做事。相較之下，從前亞伯拉罕的老僕人尋找利百加的時候，老僕人將禱告掛在嘴邊。雅各在這裡沒有明顯記下什麼屬靈的舉動。然而，神的護佑並不是由於我們表現得十分屬靈，神依然在那個對的時間把拉結帶到了井邊。有的時候，我們會在屬靈的高峰經歷神，但更多時候，在我們平凡的，甚至只是憑着本能反應的生活細節中，神依然信守他的承諾，在幕後默默地編織着我們的道路。就在雅各與牧羊人對話的時候，奇妙的事情發生了，拉結來了。這是一個神聖的巧合。如果雅各早來一步，或者晚來一步，他可能就錯過了。
上帝的引導往往就是這麼精準。當拉結出現時，經文記載了雅各做了一件驚人的事，他上前憑一己之力，把那塊通常需要眾人合力才能推開的巨石挪開了。這力量從哪裡來？這不僅僅是因為雅各年輕力壯，這是一種被喜悅和使命感激發出來的力量。因為雅各在上一章遇見神，這是他人生新的一頁。當雅各看到拉結，他意識到上帝真的引領他回到了親族之中。這份激動讓他超越了常規的限制。親愛的弟兄姊妹，當你清楚上帝的呼召，當你渴望為神做工時，神往往會賜給你超越環境的力量。哪怕這世界認為你一個人推不動的石頭，因着神的同在和你的信心，是可以被挪開的。我也嘗試從零開始做這些短片，希望自己被經文所啟發，也希望瀏覽者去思考屬靈的事情和那一位真實的上帝。故事的高潮在第11節，雅各與拉結親嘴，就放聲而哭，這是很動人的一幕。雅各並不是先自我介紹，而是先親吻、哭泣，然後才說話。這淚水裏包含了太多情緒，是他一路逃亡的傷感，是終於找到親人的釋放，更是對上帝信實帶領的感恩。拉班對雅各說：你實在是我的骨肉。雖然拉班後來顯露出他的狡詐和貪婪，但在這一刻，這句話對雅各來說是極大的安慰。在異國他鄉，神為他預備了接納他的地方。雅各為舅父的羊飲水，不單是為了追求拉結，也為了服侍舅父的這個家。他從一個原本只想着騙取長子名分的自私年輕人，慢慢變成也將要成為一個服侍人、主動承擔重擔的人。弟兄姊妹，今天你的生命井口是否也壓着一塊大石頭？也許是工作上的樽頸，也許是家庭關係的冷漠，或者是侍奉中的無力感。讓我們有耐心在你的恩典中停留、等候，然後抬起腳來，帶着伯特利的應許前行。當你看見神為你預備的機會時，鼓起勇氣，靠着主賜的力量，挪開那塊石頭。我們一起禱告。親愛的天父，感謝你，因為你是那位引導我們腳步的神。求你也賜給我們信心，當我們面對生命中沉重的石頭時，不讓我們消極等待，相信你美好的計劃正在一步步展開。因你對我們和這世界施行持續的保護和護蔭。奉耶穌基督的名禱告，阿門。